当200多斤的扳手腕世界冠军德文在搏击擂台上和400多斤的世界大力士冠军磨山，跨界进行一场搏击比赛，谁会赢？我们首先可以确定的是，扳手腕磨山干不过德文。同样的，大力士项目德文也干不过磨山。那么，当这两人走上搏击擂台去挑战自己专业之外的领域时，谁能拿下最后的胜利？让我们来一看究竟。这是双方的身体数据，左边是大力士磨山，右边是守望世界冠军德文。好家伙，年龄竟然差了15岁。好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双方的表现如何。从站架和走位上来看的话，似乎磨山显得更专业，毕竟是和 UFC 的超级大明星康纳麦格雷格一起训练过，进攻打得也是有模有样。再看看47岁的德文，几乎看不出任何搏击训练痕迹，整个就一新手。看到他这摇摇欲坠的样子，裁判赶紧介入给予强制读秒。1、2、3、4，德文双手举过头顶表示没事，于是比赛继续。磨山压上去又是一记大电炮子，德文奋力反击，但是没打着。紧接着他发起了主动进攻，一顿王八拳左右开弓，没曾想磨山后撤的过程中一记摆拳迎击，给德文打的那是两眼冒金星。被打得晕头转向的德文赶紧抱住对方，战术性的避免了被磨山一波带走，为自己争取了恢复时间。不过俗话说，躲得过初一，躲不过十五，躲得了一时，躲不了一世。随后年轻15岁的磨山开启了狂暴模式，使出了毕生所学全力进攻，每一拳都直奔德文脑瓜子。老德文被打得毫无招架之力，那是防也防不住，跑也跑不掉，东躲又西藏，可以说是已经被打得找不着北了。尽管没有被打倒，但他这表情却早已痛苦不堪。看到磨山停止进攻后，他试图进行反击，然而此时的他状态实在太差了，根本就打不到对方。就在此时，磨山一记摆拳重重的命中德文耳根，裁判果断终止比赛。大力士冠军磨山首回合 GKO 万力冠军德文赢下了这场跨界大战。